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秀厨娘。春天是吃野菜的季节，今天我与大家分享五种可以食用的野菜，一起来看看吧。荠菜是一种特别受欢迎的野菜，它味道鲜美，营养丰富，被誉为灵丹草。荠菜所含蛋白质、钙、维生素 C 特别多。常吃荠菜可以促进肠胃蠕动，补充维生素 C 和钙，对眼睛也特别好。荠菜做法有很多种，可以用来炒鸡蛋，也可以包饺子吃，特别的鲜美。第二种，蒲公英。蒲公英富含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A，可以炒着吃，也可以用来做汤，也可以晒干后泡水喝，是一种药食兼用的植物，有清热消炎的作用。第三种，山蚂蚱菜，学名山木蚱。据说它只生长在山东半岛的丘陵地带。山蚂蚱菜不仅营养丰富，味道也特别的鲜美，是野菜中的佳品，可以炒着吃，做凉拌菜，也可以用来包包子、包饺子吃，鲜嫩美味，口感极好，是山东半岛地区喜爱的一种美味佳肴。第四种，麦蒿，学名播娘蒿，在全国各地都有分布，在山坡、麦子地、田野里都可以看到它的身影。3月的麦蒿特别的鲜嫩，可以焯水以后用它包饺子吃、蒸包子吃，都特别的好吃。此外，常吃麦蒿还有利于消肿、祛痰止咳等。第五种，苦丁菜，又名苦菜、天香菜。苦菜虽然吃着有点苦，但是营养特别丰富。苦菜含有丰富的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C 以及钾盐、钙盐等。常吃苦菜有防止贫血、清热解毒、杀菌消炎等等。苦菜可以晒干后泡水喝，也可以直接清洗干净后蘸酱吃。春天是吃野菜的季节，如果大家碰到这五种野菜，千万不要错过哟。我是秀厨娘，喜欢我分享的美食就帮我转发吧，谢谢大家，明天见。